我问问你，你管黄小娟叫什么？大姑。那么你管黄小娟的丈夫叫什么？大姑父。哎，你捡我便宜是不是？我捡你什么便宜啊？我告诉你，我现在跟你大姑正在热恋当中。哎呀呀呀！以后我们俩结婚了，你是不是应该叫我大姑父？拉倒吧你，人家同意了嘛，还大姑父？哎呦，我要闹死了！拉倒。你没看出来呀、啊？我们俩现在的关系相互之间特别的有好感。哎呀，就差这层窗户纸捅破了。嗯、今天我来的目的呢，就想拜托大侄儿你帮我把这个窗户纸捅破，知不知道，亲爱的大侄儿？做大哥，大大大大大大，停业整顿。不，你怎么了？我就停业整顿。你尝了吗？我这东西我就停业。我不用尝，肯定味道不合格。不，你怎么？还记不记得我是干什么的？啊，对对对，你是干这个的。我是警犬呐，咱俩聊天别糟践狗行不行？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好好的仔仔细细的用你这没有毛的脑袋好好想一想，我是干什么的？你肯定不是打篮球的。听你整顿。别我想起来，我想起来你是干什么的？你是味觉总监。哎，行，嗯，算你聪明。嗯啊，看见了吗？什么？这是我最新研制的疙瘩汤的调料包啊！我如果不把这包给你，嗯、你那疙瘩汤的味儿永远都不合格，哎、知道吗？嗯，走了，快、哎、来，咱们俩走。给钱。我什么东西都没吃，我给什么钱？这是什么？没吃也得给钱。哎，不对呀、啊，啊，没吃给啥钱呢？咋回事啊？倩儿啊，啊，我问问你，你说，钱爷爷平时对你好不好？好啊。钱爷爷对你爷爷好不好？更好啊。所以啊，我现在求他帮我个忙，他愣是不帮。爷爷。这就是你不对了，你和范爷爷竞争这些店的时候，钱爷爷没少帮你，礼尚往来，你也得帮人家呀。哎，你整什么？你整，咱帮他就吃大亏了，那个辈儿降惨了，知道吗？降多惨呢？还多惨，他要跟黄小娟，我大姑搞对象，我一下子从兄弟变成他大侄儿了。哦，我的心里接受不了啊。爷爷没事儿，习惯就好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孩子这个倒霉样还和我一样样的呢。哎，问你帮不帮？不帮我就走。哎呀，陈爷爷，我教你不行吗？我教你拿我什么？再说一遍。拿我不行。你说的根本呢太含糊，我根本听不清楚。听清楚一点，真亮一点，来叫大嘟嘟。我是葡萄啊，大嘟嘟。我跟你说啊，一定要发自内心一点，真诚一点啊。大姑父。钱爷爷，我爷爷叫你多真诚呢。你叫什么？钱爷爷呀。我再给你一次表现的机会，你认为你这孙子这么叫我对吗？你这个孙子，他现在不是你钱爷爷了，那是啥呀？钱奶奶呀。你傻呀？你怎么连公母都分不清啊？那咋叫啊？你想他那什么他 那个什么，来，我来告诉你啊啊，你管黄小娟叫什么？黄姑太奶。那么
你管黄小娟的丈夫叫什么？黄姑太奶的丈夫，黄姑，黄姑屯儿。哎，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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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黄姑屯是地名，黄姑太奶的丈夫，黄姑太爷。你看这败家孩子把我姓整没了。前姑太爷，懂不？前姑爷呀、啊。你叫我前女婿得了呗，还前姑爷。啊，前姑太爷，整明白了，我聪明了，我聪明了。你这是相当，我不想跟你说话。亲爱的大人，嗯，你现在可以干正事了。你说我怎么帮你？来，看见了吗？这是一个抽奖箱，嗯，一会儿你大姑来了，你就说今天你的店庆抽奖活动，这里有个一等奖，一等奖是海南双飞七日游，啊，你一定让你大姑抽到这个奖项，懂吗？现在也不是饭口，没有人，你抽什么奖？你抽奖？停业整顿！大姑，大婶，哎，到。我具体帮你啰嗦两句啊，来，你看没这抽奖箱没？上面一个口，下边一个口。哎呦，上边有其他的奖项，别人来抽啊。你说那个对，放口，没有人怎么抽？你人又多了，那不抽烂套了吗？那个一等奖不是被别人抽走了吗？所以说，等黄小娟要抽的时候，你把箱子给我翻过来，这里头我有个夹层。只放一张奖，一等奖，懂不懂？明白没？明白了。行，赶紧，你放心吧，我到时候我肯定给你翻好。哎，这是为了，辛苦了啊，大侄儿。哎，钱叔叔，钱叔叔啊，小倩在呢。啊，你看，老钱也在这儿啊。啊，姑太奶，我姑太爷一直等你呢。啊？谁是你姑太爷呀？看我口型。我，哎，老钱，你咋回事啊？啊，你整啥事儿呢你？我跟你说，你别跟孩子乱说乱叫的啊！不是，马上就抽到了。抽到？抽到啥呀？哎，请坐，快，哎，请坐。抽什么呀？今天你老王大侄子他这个疙瘩汤店举办一个店庆抽奖活动，是吧？其中这里有个一等奖。一等奖是海南双飞七日游。哎呀妈呀，有这好事啊！我相信你的运气，你这运气一向是不错的，今天你肯定能抽到。哎，快点抽吧！哎，老王大侄，来，活动开始了。哎，这老王，大侄儿呢？哎呀，马上就是了。大姑来了哈。哎呀，大侄你好。你说的真脆哟！来，欢迎抽奖。这儿抽奖，我来抽吧。来抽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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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让孩子们先抽吧。对对对，来来来，孩子们别抽，咱们先抽。不让我先来，孩子，那个我先抽啊。啊，抽。哎，快，我看看我抽的什么啊？抽的啥念念？深情地望着对方五秒钟，说出心里想说的话。太好了，这个奖太好了。什么？你看着我，看着我说。他俩呀？你不看我，你看他俩呀？我看着你，我也说不出来。没事啊，你深情的看着我，就能说出来了。我试试吧。我看着你，特别想。特别想啥呀？特别想。特别想啥呀？特别想吐。小李，小李，你是不是吃顶着了？不是，小圈，小圈，来，这不行，小圈，你哎，孙子不让抽。不让，你太爷，他不让我抽。你怎么跟你孙子说话呢？重孙子想抽吗？想抽，去门口抽去。好。哎，小米粒儿，上门口抽啥呀？抽风呗，抽啥？抽风是几等奖啊？哎呀，我的妈！你来来来，小娟儿啊，小娟儿，你来抽，你来抽来。哎，别别，老钱，你先抽。哎啊，你先抽，你先来，你先抽。我还有这待遇吗？有有有有。
我先弄。哎，你放心，你都弄好了，你瞅。我觉得这跟我以前设计不太对呀、啊。行，没事没事。看看你的运气，哎呀，抽的啥呀？抽的啥？摆个沙发状，让这屋子里最高的男人躺在你怀里休息十分钟。哎呀，怎么手气这么差？我没事。抽到这个就得这么做，不，这是、哎、你看这个奖项太好了，这个屋我是最高的一个男人。哎妈呀，我就想上你怀里躺十分钟呢。不行，哎，这个惩罚你必须得做。对，哎，咱们听听邻居们说，对不对啊？耍赖啊，这是游戏规则。哎，大沙发。玩会更好。双手伸开，我想叫你抱抱。你妈呀！我想叫你抱抱。别闹，别闹，抱抱。停业整顿。哎呀，太狠了！那个什么，这把算你欠我的，我这个店得多关照以后。行。啊，该你抽了，该你。走吧，看看我的运气。哎呀，运气肯定好。哎，什么叫看看啊？什么叫？头顶着高压锅，在屋里转5圈儿。我丑，我乐意，找不着对象，嫁不出去，活该。哎呀，这啥奖啊？这谁写的玩意儿？是谁干的事啊？这是老王，我以前乡里不是这题呀、啊。你不说你没问题吗？你怎么，你是不是坑我呀、啊？一等奖呢？我根本就没放进去，在我肚里、啊。你这人，我告诉你，停业。我大姑同意吗？老王咋回事啊？大姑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奖是他弄的啊。海南双飞起日游，大家把这个奖给你，你俩一块上海南去，把关系定下来，叫我帮这个忙，我要不帮他，叫我停业整顿。不是，咋回事啊，老钱？啊，你行不行了你？你整的这叫啥事啊？我告诉你，从现在起，你回家。想7天，不是你说你有话就跟我直说呗，你整这么个事儿啊？你说你还是不是个大老爷们儿？转弯抹角的，就算我抽着1等奖，我也不跟你去。那你跟谁？我跟我重孙子王小倩儿去。娟儿。他怎么能这么对待我？钱叔叔，您就太不了解我们女人了。我们女人呐、啊，就喜欢直来直去的。我黄姨的意思啊，您有话直接说。直接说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心里怎么想着就怎么说呗。娟儿啊，我想嫁给你。你这个头发不得给我呀？小米粒儿，我想对你直来直去的说，滚一边去吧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我都要嫁给你，我就嫁给你。嘿嘿嘿，快乐是个宝贝。